10点半了，给兄弟们安排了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个机型，主要给你们说一下平板吧，兄弟们。像这一个是一个小姐姐让我给她安排拿下的，是一支笔，2代的笔，现在拿货是300。然后这个是米米6的256内存 WiFi 版本的，橙色是一个亮机啊。小姐姐比较着急，我也是第一时间给她测好验好，机型是原装无拆修的，然后功能也是没有任何问题，已经给她打包上壳膜快充盒子一套，安排了一个比较卡通的手机壳，等下视频拍完之后就给她填上单号，就给她发走。这个就比较有说法了。如果屏幕上没瑕疵的话，可以算是一个很极品的机型。给你们看一下，是因为白色的界面下四周有一点点小的泛黄，不影响使用的啊。你们看一下20款的，放到现在依旧相当的丝滑给力啊，和平精英流畅90帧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可以看得出来，兄弟们，相当的丝滑。你们敢信这个是5年前的机型吗？像平板的话，你们看一下啊，像这种丝滑的程度，你们再用个5年、6年，甚至7年，真的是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好了，兄弟们，如果说你们也想找这种有性价比的平板，我都可以给你们安排的明明白白。好了，兄弟们，视频到这里就结束，咱们散会。